变化吗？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呗。想什么了？你也看到了，我现在已经有女朋友了，她不像你，她是个好女孩，我们现在很幸福。我错了，就看在我们在一起三年的份上，跟我和好吧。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那样了。橘子，我告诉你，就算没有他，我也不会选择你。你走吧。哎，孟少，滚了。